那片山坡上。好久不见阿普，你是否别来无恙？还是那副面孔啊，慈祥的模样。你说现在做的东西是不是叫说唱？爱怎么等啊等啊，这样子的你竟然也没做，美国不出自呀，力气没大，不就喝的你脚？阿弟不是俘虏路嘛，死梦赤裸那些啊动作，上桌面照片里就不错。呀哦呀，要吃是呀，要吃是呀，你看过那里那个狗？呀哦呀，要吃是呀。